閃亮登場，全新 Chevrolet Cruze。歐洲記者評為2010年最佳汽車，是印度的年度最佳汽車，又是世界巡迴錦標賽英國、意大利、德國和巴西各站的冠軍。世界驗證了這部輕型汽車的不平凡故事。全新 Chevrolet Cruze， 同級車系中最慳油，十個標準安全氣袋，加拿大最佳保養服務，超越一般駕駛。 Cruze。来了啊，然后雪一化呢，有一些业主，尤其是住 house 的业主，看到自己的花园里是一片残花败柳，心情肯定不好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请到了一位专家来教您怎样打理出一片美丽的草坪。好，我们欢迎潘平女士来给我们讲讲啊，打理这个草坪的春天了。我们想知道，就是对于我来说，我是一点都不懂，是从何下手呢？第一步要做什么呢？时机最好的时机是什么时候呢？啊，主持人好，今天我们讲一讲春季花园的打理哈。实际上草坪打理呢，现在是最好的时机。就是现在。对，就是现在，三月末和四月初是最好的季节。不过呢，我们先说一下花园，这个打理呢，我们实际上要做一个 plan 哈，你要计划你全年都想做什么，但是首要的当然是草坪的管理。草坪的管理，我们时机就是现在。雪刚刚融化，然后呢，地面还现在已经开始融化了，然后一进就软了，对。对 ，garbage 啊这些东西都已经露出地面了，我们要把它清理掉，然后呢，让草呢自由的呼吸。这个时候，所以我们这个时候要开始草坪的。您说的这个草就是去年就是已经在种好的草，对不对？对。要让它呼吸一下新鲜的空气。对，就像我们一个冬天已经冬眠过去了，它开始醒过来了，大地都回暖了，所以需要清理一下，洗一下自己的脸，要把垃圾清除，对，一些落叶呀，残枝败柳，去年留下的东西全要把它清理掉。我看就是您这给我这资料上面有一个打孔啊，打孔是打什么孔？顾名思义，打孔实际上就是在草地上打一些小孔哈，然后呢给这个根茎一些充足的养分，然后让它尽快的长出新草来。就让它呼吸到新鲜空气，长得更快，是吧？对。那有的时候就是冬天过去了之后被雪水一浸呢，有时候还有就是有时候因为天气的关系嘛，那个草坪经常吐一块的那样的。这个是非常非常常见的哈，因为冬天的时候很多的践踏嘛，然后就是已经吐掉了，那么我们应该给它补种。用春天来的时候要第一步要先给它补种，如果要是成片的呢，可能需要重新补播了，那就你要是用撒草种可能都不可以，要补成片的了。那是要多大的是要补种，那多大的是要就是彻底的要换那个草坪？一般来说就是整个草坪呢，如果是比如说你冬季的时候有停车呀，把它都压坏了，或者是你有一些重物啊放在上面，那个草坪就无法恢复了。像我们比如说走路啊，脚踩过去呀，或者是像我们推儿童车过去这种的践踏呢，都可以撒种，是可以覆盖住它的那个，对，就可以补种就可以了，不需要大面积的来重播。刚才我们在节目开始之前，咱们也聊到这个春天也爱长草，也爱长杂草，是不是？这个杂草是最头痛、最头痛的了。春天这个季节一定要把它清理掉，否则它等到夏季，你要想把它连根拔掉，那就是非常非常难的了。这个季节在我们在 spring clean up 的时候呢，这个是非常重要的。一个是把垃圾清除掉，再一个就是把野草都要把它拔出来，连根拔掉，然后不让它再去生长。因为我看有一些像我的朋友，他们在整理家里的草坪的时候会用除杂草的那种药物啊。这个安省不允许的，这个安省不允许，只允许我们现在就是没办法，只能是用手拔，因为这个除草剂呢，它是对环境有很大的污染，那个东西不允许的，这个实际上对你自己的花园也不好，将来它就污染你的饮用水啊，污染你的这个整个的这个环境，我们这个是不提倡的。对，我看有时候电视上都播什么这种除草剂是对环境无害，其实那个是
是不科学的，一定要用拔的，把它连根拔除。对的。所以就是春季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一定要把它这个工作要做好。那刚才您给我们讲的这个种草，除了要浇水之外呢，要施肥。您说这个施肥这一步特别重要，是不是？对，施肥呢，是因为经过了去年一夏天的植物的生长啊，草坪的生长，那你花园的地力呢，已经没有了。今年呢，在 clean up 之后呢，一定要先施肥，然后提升它的地力。将来你是无论种菜也好啊，你是种花也好啊，和就是仅仅是草坪也好啊，会长得很绿，很漂亮。所以施肥是很重要的一步。对，一定要施肥。即使你就是我们提倡是一两个月就施一次，如果你没有这个条件呢，就是春天的时候施一次也是非常好的。那刚才就是关于这个种草这个地方，我有一个问题忘了问您了。您说，就是说这个撒种的时候啊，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密度？一平方米的地，比如说啊，是要撒多少？一般是10到20颗就够了，足够了。我们提倡的就是撒种的时候和这个细土啊混在一起撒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就是为了防止这个鸟把它吃掉。撒到土里面以后呢，就不要去践踏了。然后呢，轻轻的撒上一遍水。然后不能撒得太多，撒太多就种子被冲掉了。是这样。那这个撒水，我记得您刚才跟我说是早一次晚一次。对，正常呢就是你播好了种以后呢，早上一次晚上一次，这样持续半个月左右。天天要浇。对，天天要浇，早上一遍晚上一遍。下雨呢？下雨就当然了，如果春季雨很大的话当然就不要浇了哈。然后呢持续半个月或者是一个月左右呢，新的草种就长出来了，长出芽来了，这样你就不需要再单独给它浇水了，这个就是大面积的整个草坪一起浇就可以了。那我有问题，就是说刚那个草啊，它刚刚撒到那个地上的时候，用不用把自己家的草坪拦起来，不要让人尽量不要去踩啊，不要去。对，也做一个标志就可以了。你写上呢，就是写上一下，大家不要去践踏就可以了。也拦嘛，反正有条件拦一下，没有条件不拦也没关系。做一个标记好了。不要去踩。对，不要踩，尤其是你撒上水以后呢，你踩它又陷得很深了，就发不出芽来了。那真是的，也还是能拦，还是要把它拦起来一点，要不然自己的劳动力都白费了。是。那个就是，这个草长出来了，是不是？多长时间要剪，或者长到多长就应该要剪了，是一个怎么样一个理想？一般来说呢，就是超过10公分以后呢，我们提倡就把它剪掉。剪呢，正常是剪到4到6公分左右。这个不能剪得太短，剪得太短呢伤根，但长得太长了，你要是不剪掉呢，它上面又发黄了，影响它这个营养，然后又美观也不好看。所以就是它这个时机就是正常一个星期左右剪一次，一星期就得剪一次。对，差不多。如果雨大的话呢，可能就是时间更短一些。如果就是到夏天，尤其旱季的时候，7月8月份的时候呢，可能持续10天左右，您剪一次也行。雨越大，它长得越快。对。我看您刚才这个一样一样的说，又是打孔啊，又是松土啊，就是这些东西是我们普通人可以都做得来的吗？也有自己做的哈。我有很多客人，原来他们也是自己做，但是这个活呢，就是说比较脏一些哈。尤其春天，春天来了风也大，然后刮的尘土也蛮多，然后你要如果去年留下来的落叶呀、脏东西、garbage非常多的话，当然是个很辛苦的劳动。但是请人做呢，实际上蛮方便的啊。我们公司也提供这些方面的服务。那说到这个，您跟我们说说，您这个公司都提供包括什么样的这个服务？我们公司呢就是一个园艺公司啊，提供剪草啊，春季的 clean up 啊，秋季的 clean up 啊，然后冬季呢我们还提供就是除雪服务，然后呢夏季的有花园服务，我们可以帮您种花啊，或者给您提一些建议啊，帮您买这个适当的花种啊，一些植物的这个种植啊，我们都提供这些方面的服务。就是说一系列的从这个种
到这个养，对，以及到这个教育，对，都可以。尤其我们提供最重要的服务就是剪草坪，我们有很多专业的对，草坪很头疼，就是如果草长太长，好像 city 还要给你发一些什么罚款呀，你都影响市容。对了，这个是很重要的，尤其是一些你的草丛和草坪是有高度限制的，每个区呢的限制都是不同的，所以要符合它的要求。所以为什么我说一个星期你一定要打理一次你的草坪，花园呢正常一个月也要打理一次，要不然这罚款很严重。是的，会给你告到好像是要打官司什么之类的，对，很麻烦，对的，所以就是观众朋友一定就是要打理好自己家的草坪，不要惹这些无谓的官非啊。那我想再问问您，如果家里想要养种花或者种菜，现在是好时机吗？还是说要再等一等？这个要再等一等，因为现在天气还是太冷了。种花和种菜呢，都要等到五月初或者是四月末的时候呢，买一些种子放在里面就可以了。所以也就是说，草坪呢是现在就是，草坪是三月份开始打理，然后你要想要种花或者种菜，等到五六月份暖和起来的时候，对，雨水也比较充足。对，草坪打理好了以后呢，你就可以把你的花园土翻一下了，然后把一些你想喜欢的种子呀买过来，看天气好的时候就可以埋在里面了。那简短的跟我们说一下，如果我们想要用您公司的服务，是要怎么去来联系您呢？您可以打这个服务热线，电话号码是呢64785756575，你也可以登录我们的网站哈，3W 在这个屏幕下面都已经有了。对，那就是观众朋友们啊，这个自己家里有一个漂亮的这个草坪呢，自己不仅高兴啊，如果客人来了也有面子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动起来啊，打造自己家里漂亮的草坪了。好了，我们进入广告之后呢，是由刘佳安为您带来的广东话新闻。